素食，夏老师你好，夏老师你好，蔡澜好，陈红好，又见面了。对，自从上个礼拜我们好像在节目中提到过沙茶酱啊、豆瓣酱这一类的这些配料啊，在日本是非常受到欢迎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在节目当中呢，肖老师还要继续的利用这个豆瓣酱呢，来跟我们介绍2道这个豆瓣料理。那么就是一个是椒汁肉丁。椒酱肉丁，还有另外一个是干烧虾了。干烧虾啊，因为上个礼拜我们是利用了沙茶酱做了一个沙茶牛肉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今天用豆瓣酱，对，就是辣的，蛮下饭的。这一些开胃的料理啊，我刚刚用的是酱油，用酱油，用点太白粉，然后加点糖，加点油，就是一般我们腌肉的料。那这就是猪肉丁就对了。对，我今天用的是猪肉丁。是。好，猪肉丁就是块形的。哎，是切丁的，切块的。放点沙拉油。哎，好，那这个腌的，如果说要加点胡椒粉，或是你喜欢一点酒哦，也可以自己把它加上去。那这个肉把它拌一拌以后，待会儿它就很容易可以剥得开。啊。那把它直接放在我们这个青椒、红椒的上面。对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我这边微波里边呢有一个已经爆香好的料，我要把它拿出来。是。所以这个青椒、红椒其实基本上也是要切丁，跟肉块的是一样的切法。那我这里边呢是有豆瓣酱，然后有蒜末，还有这个虾米，哎，还有跟油一起来爆香的。是。那我们把爆香的这些淋上来。刚刚这个爆香是需要多少时间？2分钟的时间。对，那今天这边呢，因为我这个刚刚爆香的这个豆瓣酱呢，跟虾米这边已经本身有咸味，然后我肉又腌了有咸味，所以就不需要再另外加盐。对，所以我可以不要加盐。那如果喜欢口味重一点，其实可以在上面撒一点盐的。这很特别，利用这个豆瓣酱呢来做这个提味料理啊。事实上呢，这也可以利用这个在酱料上面的这个搭配啊，多做一些变化。对呀，其实这2个配料是真的是很好配菜。而且呢，我想很多人一定会很怀疑啊，这个吃红辣椒吃那么多，会不会很辣？那个是甜椒，是甜的，只是配色的。那这个甜椒啊，实际上现在很容易买得到，现在已经进口蛮多的。对。那它也有白色的，有白的甜椒，黄色的，对，橙色的啊，它是很漂亮，拿来配色啊。那像这个青椒，我们把它配起来，哇，其实。你不觉得吗？其实吃菜就是这样，色香味俱全。对。那你当让你颜色引起食欲的时候，让你这一餐的气氛更好的时候，哎，已经感觉蛮好吃了，还没上桌就已经提起食欲了。是。那么像这个肉丁啊，我们在加温的时候啊，我们要用多久的时间呢？像现在，一般我们肉丁啊要看量，我今天用的大概是不到半斤，只有150公克，就是4两的料啊，大概是2分钟到3分钟就够了。刚刚这样一盘是不是也适合一般5菜1汤4人份的啊？差不多，对。是。那像刚刚我们用的是甜椒嘛，就是红椒啦、青椒啦。那实际上有很多可以替代的，譬如像四季豆啦、小黄瓜啦、洋葱啦、红萝卜啦。还有那个马铃薯啦，其实都可以拿来做切成丁，也不要切太大啊。都可以。因为刚刚呢介绍这些椒类呢，其实它的维生素 C 含量都相当高，尤其是爱漂亮的女性应该多来使用啊。爱漂亮的女性要注意啊。实际上我们现在市面上可以买到很多的那种冷冻蔬菜啊，像我家里都是必备1包在冰箱的。是。有时候炒饭啦，那像在做这个菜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方便。如果你冰箱里实在是没有什么蔬菜，你就把那个综合的冷冻蔬菜，其实也摊在盘上，然后就把这个肉也是拌一拌，把这些刚刚的程序豆瓣酱啦、虾米啦、油啦、蒜末啦，就加在一块拌一拌啊。那你如果觉得切蒜末也很麻烦，有那个大蒜粉加进去也可以，也就大蒜的味道了。是，就这样淋上去。老师，我可不可以请教你，如果说有一些人呢，他们比较不喜欢吃太辣的调味啊，有没有用其他方法来变通的？如果不喜欢吃太辣，其实您这个豆瓣酱呢就放少一点，少放一点。也可以把它改成这个番茄酱嘛，就有达到那个颜色的效果。对。不过其实吃一点点辣是蛮好的，因为天气冷了啊，吃点辣可以御寒，而且辣的话是可以开胃的，是非常下饭对不对？好，其实呢，这刚刚说到这豆瓣酱啊，其实也有一种是不辣的啊，那么就是说看你怎么样去搭配运用了。对，不辣的话，它颜色就没有那么红了，黄的嘛。对。不过还是有那个味道在，就是。对，就是黄豆去发酵的这个味道很好。好。那这个叫做椒酱肉丁，今天用的是猪肉。好，我们再来呢，让所有的朋友来加深印象。这个椒酱肉丁呢，要准备的材料究竟有哪一些呢？我们要准备的呢，就是这个猪肉啊，还有这个
青的，还有红色的这个椒就是红椒跟青椒、甜椒。另外准备的这个爆香料呢有大蒜末、虾米、豆瓣酱，还有油。另外呢，我们的准备腌料就是酱油，还有糖、太白粉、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小心哦，不要再烫到了啊！已经好了，非常下饭的一道菜。对，那要吃的时候把它拌匀就可以了，拌匀上桌就可以了。甜椒啊，在意大利菜当中，如果说不是很熟也可以吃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它是可以生吃的。那这一道是椒酱肉丁哦，已经做好了。需不需要再拌一拌？需不需要把那个要吃的时候可以把它拌开，感觉比较好一点。总共有4层，下面是青椒，第2层是肉丁，第3层是调味料。这个开洋的味道啊，配合豆瓣酱很提味啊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的椒酱肉丁哈。好，那接下来第2道菜，小老师帮我们介绍的是干烧虾。那我今天选的是斑节虾。斑节虾，这个斑节虾是比较大一点的，那也可以把它叫做这个炒虾，大的炒虾也可以。那买回来要先处理吧？对，要先处理，所以就是先用剪刀把它这个角啦剪掉，然后把它的须剪掉，要不然那么多须哦，感觉整个盘子就不好看了。然后上面的它这个虾芒果那个虾芒要把它剪掉，就是尖尖的地方，吃到手啊，对，会吃到手，这个是剪掉了啊，然后洗干净了，然后就这么样准备要做了。好，那除了这个虾是主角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配料介绍？调味料很重要啊，我们现在就来调一下它的调味料。那这个调味料啊，其实很简单。要准备有哪些呢？所有的都把它放下去。所有的，你想得到的。大蒜，对，这个是蒜末。葱姜蒜，这个是姜末。哎，这个对葱末，我们就把葱绿的部分留下来，我们把葱白的部分啊可以摆上来，然后就加油，要来爆香。那这一道呢，我们为了让它颜色好看啊，所以我们除了这个豆瓣酱以外哦，我们还要放一点番茄酱，再加一点番茄酱，让它颜色好看。所以这边呢，我要加个2大匙或者是3大匙的番茄酱，你可以看这个虾的量哦来决定。好，那在做这道干烧虾的时候，它所使用的一些容器是哪一方面的？为了我要让它的汤汁感到比较干一点啊，所以我今天用的是烤锅。那如果说你没有烤锅的话，这个动作就可以省略了。我现在是锅子在里边热。先让这个锅子热了以后啊，对，这个等一下这个虾摆下去跟这个料淋上去哦，你可以有那种感觉收干的感觉，对，会有那种收干的感觉。那如果你家里没有这个配备的话，你就是一般的盘，那就省略掉这个热的功能。但是在酱料上面就用的比较少一点了。哦，那在酱料上面，像我现在调的这个酱料里边啊，可能就要加一点粉，让汤汁比较能够收干，稠一点。对，那实际上我这个爆香出来，哦，这个不爆香，这个待会儿直接淋上去。直接淋。那像这些料里边呢，我就还要加一点的是这个高汤，加一点高汤啊，因为它里面的温度比较高嘛啊。哎，这样子等一下味道会感觉比较好一点。那刚刚提到了哦，可以加点粉，这个粉可以帮忙把汤汁收干。这就是一般的太白粉了。太白粉。哎，对。那刚刚这个我们糖还没有加啊，加点糖啊，加点酱油，这些都是很重要的。是。这些都是等一下直接要很丰富的一个烤比啊，这味道都比较重一点。其实这个酱料，这个酱料很重要的。所以刚刚陈红一开始的时候也介绍了，我们现在天气渐渐冷了嘛，我们就是比较重视这个酱料上的调配。对，来促进食欲了。好，那就这么简单吗？只要把这个虾子呢跟这些酱料来调和，然后放到这个盘子上面来就可以了。对，我现在要请郑兰帮我的啊，在这里，这里有油啊，我就把油加进来。谢老师，你这样拿不会烫啊？哎，不会，它这个把手是像这个烤盘大概要预热多久？预热的时间通常是5分钟。5分钟。你看这个虾上来，它已经有冒烟哦，而且已经有开始有点熟，可以有这种焦黄的效果了。那我现在就要盖上锅盖。盖锅盖，然后再进去微波。对，我要先盖上锅盖之后呢，我要再来微波是1分半钟。1分半钟，先把虾子先把虾煮熟，搞定了啊。哎，然后这个是1分钟。哎呦，按太多了。好，所以刚刚肖老师使用的那个锅子啊，好特别哦，那是专门是微波炉使用，在一般的那个就是刚刚讲到的烤锅，我们在节目里曾经也有用过像陶瓷那样子的烤锅啊，那下面是烙铁的，把它烧热的。那今天这个烤锅是一种铁氟龙的烤锅，那其实它的功用是一样的。对，刚刚你也说到，如果说没有这个烤锅的话，你也可以用平盘来取代就可以了。对，那就是
做这道干烧虾的话，感觉是不会有那么大的差异哦。那如果做其他煎的话，那种就不会底盘不会有那种。可不可以把这个烤锅的功能呢？它还可以做其他的菜有哪些菜？对啊，像煎香肠啦，那我们曾经做过那个烤培根肉啦，都是要用到烤锅。所以基本上喜欢做微波餐的观众朋友，不妨可以在家里准备一个烤锅。就是说，你如果说要做烧烤类的或者煎的，就很方便。可以用烤锅。可是用到烤锅必须提醒一下，要很注意的就是说，桌子一定是要耐热的，不要一拿出来往桌上一摆，那哇，桌布就烧坏了。是。对，而且温度很高的。而且在拿烤锅的时候这个布一定是要干的布，不可以拿湿的布，因为湿的布一拿，可能那个锅你正好摸到那个锅很烫的地方，那个湿布马上就有蒸汽了，然后就烫伤了。对，所以这是2个要注意的地方。特别提醒大家。好。我们现在等虾子好像已经热了啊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拿出来。好。就是烤锅先预热5分钟，虾子放上去以后再继续微波1分半钟。对，然后现在呢，我就要把这个酱料要不要帮忙淋上来？可以。小心不要烫到了。对，把酱料淋上来之后你可以把它拌一拌那现在再进来的时间是好，还要再进去一次。对，再进来，我要让这些酱料收干，就进到这个入味。虾子然后进到虾子上面，花多少时间？2分钟的时间。可是这个2分钟我们可以来把电力改一改改大改小？改小，微波火力改成1半的火力就可以了。中火了。中火，所以就是50%的电力就是50%的电力。然后这时候需要的时间是2分钟。2分钟。这2分钟呢，不是强火在煮熟，就像我们瓦斯炉开个小火，开个中火，慢慢的把汤汁给收干，把饲料的味道进去。它到时候虾子煮老了就不好吃了。对，然后这边已经是做好一盘摆在这儿了。这已经做好一盘了。对，2盘都可以吃，可以多吃一点。所以这也就是刚刚肖老师把这个葱的那个葱绿就撒上来了，留在后面的葱青的部分就把它撒上去了。这是一道很好吃的干烧虾。干烧虾要准备哪些材料呢？我们也让所有的观众朋友来加深印象，好吧？要准备的材料呢，就是斑节虾或者是一般草虾，另外还要准备油。调味料部分我们要准备葱、蒜、姜，还有这个番茄酱、豆瓣酱。另外呢，我们还要准备酒、酱油，还有糖、高汤或者是热水都可以了。哇，今天这2道可以说是微波餐里头的大餐，它是属于比较重口味的菜，对，豆瓣酱做出来的料理所以一般的，如果说这时候要请客，就可以在家里面自己来动手做了。一个是椒酱肉丁，还有一个是干烧虾。再次的，在家里动手做做看。谢谢肖老师，谢谢肖老师，谢谢。稍等一会儿，我们再回到节目内容当中来。好。